大家好，欢迎来到表叔侃世界。今天是礼拜天，我在家里录制这个视频，我今天呢还是想来聊一聊，就是来美国的话题啊，最近呢几天找我的这个陆续入境的这些观众朋友们非常多，起码每一天联系我的有好几位，有的呢是刚刚到，有的可能已经到了一段日子。也有的呢，说我正在路上，过几天就要抵达美国。那么在跟他们的聊天的过程当中呢，就了解到他们其实最关心的就两个事情啊。首先，我到了美国，怎么解决这个挣钱的问题啊？因为不可能坐吃山空，因为要来美国的这些朋友呢，大多数可能经济上并不是很富裕的那种啊。都是普通阶层啊，按照很多，朋友的说法，都是说是社会的底层，那么我想就是可能就是普通阶层了嘛，收入不见得一定很高，而且很多人有可能就是说自己的房产他并没有变现，并没有出手，就是带了些钱就过来了啊，是这么回事儿，所以呢，他们可能首先想解决的就是一个工作的问题。那么第二个问题，我们大家所谈到的最多的就是说，我怎么解决这个身份的问题啊？现在呢，我就来跟大家聊一聊，因为每个人的背景情况完全都不一样啊，不可能有一个这个统一的答案啊，很多情形下是要根据每个人的个人情况来考虑和分析啊。那么有的朋友呢，加了我微信就上来就问我，说表叔。我是社会底层，我怎么移民？我收到的这类问题超级的多我无法一一答复，因为不告诉我任何的背景，不告诉我个人的这个详细信息，就是说我想移民，我无法答复真的无法答复。所以像这种来问我的，我基本上就随便的跟他们说两句就完了无法给他们提供这个真正的解决方案。要想知道真正的解决方案，一定是要了解这个，出来的个人的他的背景，一个是他的学历，对不对？还有他的这个有没有专长，是吧？他的婚姻状况怎么样？有小孩没有？他的个人的经济能力经济状况如何？这样子才能够给一个比较好的答复。那么今天呢，我说的这一些答案。也都是非常普通的，不会针对某一个人我只是给大家一点建议首先，来这儿的绝大多数的这个观众朋友联系到我的都是说是表叔，我怎么找工作最好能够有包吃包住的当然，也有人无所谓，就说哎，我这个人能干体力活，我干点装修可不可以很多情形真的是拿不出一个统一答案来，那么怎么办？找工作这是第一件事，我来跟大家讲一下找工作实际上，你只要放下你的身段什么样的工作只要能够给你这个不错的这个工资，你就应该去做因为你刚刚来到美国的话，也不可能挑肥拣瘦的，对吧？如果你找到了这个报纸，或者是在这个互联网上找到了这种分类广告，你跟别人联系，比如说就打个比方，对吧？像美国的这个旅游越来这个夏季出来旅游的人越来越多了，那么像酒店餐馆它都需要额外的人做帮手，对吧？只要你自己勤快，能够吃苦耐劳饿不死你就害怕什么呢？就害怕你是，嫌弃这种体力劳动，或者嫌弃觉得哎呀，我在国内工作挺好的，对不对？我怎么可能干这种事情呢？对吧？我可能怎么去做这个housekeeper 呢？就是说我到酒店里去做这个打扫卫生的呢，我不可能做，对不对？如果你放下不了这个身段的话，那的确是很困难啊。实际上呢，美国现在缺乏这种劳力的工作是非常非常的多的，从普通的就打个比方，比如说搬家工，
有的搬家公司它需要这种能干体力活的搬家的实际上在洛杉矶这一带啊，这种华人搬家公司也很多，你可以去了解一下在这个《世界日报》的分类广告里特别是周末那么餐厅里的需要帮手的人就更多了很多餐厅现在根本找不到人特别是那些美国餐厅，他找不到人。那么还有呢，就是说，我刚才说的酒店的 housekeeper，实际上就是我们大家都知道，酒店里需要很多这种打扫房间的人，对吧？这些呢，在加州它都是有一个最低的，最低的这个工资，一个小时多少钱？一个小时多少钱？这都是在加州恐怕一个小时也要15块钱吧，是吧？如果你每天干8个小时，那也是不少钱。你仔细算算，一个月你干下来，对吧？一个月20几天，养活你是不会有问题。首先得放下你的身段什么活都愿意干，包你能够找到这个工作。然后呢，就慢慢过渡，对吧？慢慢过渡，从一个最基本的干起，然后逐渐看看能不能找到和你这个一技之长或者是你过去的背景、专业背景方面的工作。比如说你是学电脑的，在国内，对吧？或者你在国内是修电脑的，这一类你可能起点要高一点这种工作呢，可能支付的薪资，这个工资也会高一些。所以呢，没有统一答案根据每个人的情况吧。那有的呢，岁数比较大，如果是女性，岁数可以比较大，你可以比如说去做所谓的 nanny 比如说给别人照顾孩子或者照顾家庭。或者照顾残障人士，在家里照顾残障人士，这些都是有其实这个工资都是挺不错的，因为很多这种工资它是按小时来算的，比如说有一些比较有钱的华人家庭，他可能会招保姆，对吧？如果是一个女性，你来了以后，你需要地方住，那么需要地方吃，然后而且呢还能够挣到工资，那么通常有保姆的这种活也是可以考虑的。如果是身强体壮的男性，对吧？就像我刚才所说，去做搬家工或者是装修公司的这个工人，最开始，你反正先挣一点钱，对不对？然后这个骑驴找马，对不对？然后就是再找更好一点的工作。好，那么这个就是找工作的问题工作其实，多看看报纸，多浏览一些网络信息。在美国有一个网站叫 Craigslist，Craigslist 呢，这上面会有很多的分类广告，都是你就找当地的这个《世界日报》中文的分类广告也很多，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身份问题很多人都非常的着急，就是说，哎呀，我来了以后身份怎么搞定？这个东西也没有统一答案比如说你年轻看一看是不是能够转学，就是从你的。这个，比如说你入境，不管你是什么身份入境假如你不是学生，用其他签证入境的话，看看是不是能够及时的去申请一所学校，无论是语言学校还是什么学校只要是移民局认可的首先能不能找到你这个学生身份然后拿到学生身份，你就可以立马在这儿长时间的留下来。那么你说还有就是说很多人问我，就是说。入学有没有这个年龄的限制？其实没有，你岁数再大美国的学校他不管，只要你愿意学，他都有可能给你入学入学通知。所以呢，不要顾虑说我的年龄挺大了不行之类的不要顾虑这个。第二呢，身份就是很多人问我的，就是说，哎呀，表叔，我想这个庇护可不可以？这个庇护呢，实际上它不光是政治庇护，庇护有5个原因。政治因素只是其中一个，那么还有其他因素，那就要看你个人是否符合这个条件如果你造假也是不行的那么很多情况下，工卡是从何而来？很多工卡呢，就是在很多人他递交了这个庇护的申请然后再同时去递交这个申请工卡的这个表格那么。很多人呢，他可能庇护并没有得到批准，因为庇护所花的时间要很长，审查的时间很长。但是呢，工卡可能会先得到因为有的人胆儿小，对吧？
他就说：“哎呀，我非得要先拿到工卡再去打工啊！如果没拿到工卡，我不去打工啊！”实际上，很多地方也用黑工啊，黑工就是没有工卡的人。那么，如果你真的是不想去做黑工，对吧？你说我要先申请这个工卡，那也行啊。那么，很多情况下，你可能真的是要申请庇护。就像我所说的，有各种原因啊，有宗教原因，有种族原因，有特殊群体背景原因啊，不见得一定都是政治原因啊。那么，拿到了工卡，你去美国任何各地都可以啊。有的朋友不太熟悉，说我在加州落地，我可不可以去其他地方去工作？当然可以，在美国是没有任何限制的啊。所以呢，就是说，如果你说我现在加州落脚，然后我可能在这个佛罗里达找到了工作啊，那么可不可以去佛罗里达？当然可以，但是有一点你要注意。如果你已经与美国移民局发生了联系啊，那么美国移民局通常他可能有的时候会发信件给你，你要确保，即使你搬到了这个佛罗里达州或者德州，你的信件啊是能够再收到的，所以你要及时的要通知移民局你的这个地址的更改啊，一旦这个你递交了正式的更改要求，移民局会在你的答案当中会把你的地址修改了，否则的话他会把很多的信件给你寄到加州去，今后你收不着了就这个对你今后这个调整身份会造成很多的困扰实际上呢，对于刚刚落地的这些国内来的朋友只要解决了这两个问题，就基本上就不用过于担心了。其他包括像学车呀，究竟最终去哪里呀？这都是次要的都是次要的。最重要的是解决你的温饱问题温饱问题。所以呢，我在上一个节目当中也提到了，来美国的人一定要有很强的心理素质如果你总是像在国内一样，总是希望依靠着别人总是希望靠关系或者是靠朋友，在美国是靠不住的美国在很多情况下都需要靠自己所以呢，这个抉择是你做的是你选择的那么在这个无论是找工作还是干什么你自己都要有很强的这个主见也不能完全就是听其他人的因为我们来了美国以后呢，我们可能会急切于交朋友也许呢，不管是真的朋友还是假朋友经常我们会听取别人的意见那么这个意见呢，只能是给你参考我最终做决定就是考虑的仍然是你自己。好，那么今天呢，我就跟大家聊到这儿如果是刚刚登录的朋友呢，如果需要有什么方面的这个问题或者是帮助，欢迎你留言如果有空的话呢，我争取答复你。谢谢大家的收看，咱们下次再见。